继续看看重点工程新进展。今天，济京高铁铺轨项目代铺青莲铁路的最后一根钢轨即将完成铺设，这标志着济京高铁和青莲铁路即将实现无缝连接。今天上午，在位于青岛城阳区的青莲铁路大沽河特大桥上，中铁五局的工人们正在做着准备工作，迎接济京高铁铺轨项目的最后一组500米长钢轨的到来。今天在大沽河线路所完成最后一对500米长钢轨铺设，标志着由我们承担的虹岛枢纽工程济青高铁青莲铁路铺轨全面完成。最后一组钢轨预计今天傍晚抵达施工现场，今晚完成铺设。从2017年7月份开始，中铁五局开始铺设济青高铁全线钢轨，随后就是虹岛枢纽以及代铺青莲铁路14.6公里钢轨，总铺轨里程近700公里。今天铺轨完成后，济青高铁将和青莲铁路无缝连接。今后济青高铁的列车将从虹岛站进入青莲铁路，继而进入青岛市区。年底两条铁路将同步通车，届时济南青岛将实现1小时直达。一条连通济南、淄博、潍坊、高密、青岛、日照、连云港等地的黄金旅游线将被打通。